上个礼拜，在宿迁市的沭阳县城发生了一起重大交通肇事逃逸案件。一开始，警方查遍了城区所有的监控，没有发现这个肇事车辆的踪迹。但是他没有放弃努力，通过不懈的这个侦查呢，终于是识破了这个肇事者的障眼法。2014年1月16号凌晨3:00左右，在沭阳县沭城镇沈阳路与深圳路交叉路口向东100米处，一名行人被撞倒后当场死亡，而肇事车辆随即逃逸。沭阳县交巡警大队事故处理中队接到报警后，立即组织民警赶赴现场展开调查。事故目击者反映，肇事车辆是一辆丰田牌汉兰达越野车。在事故发生之前，我们在监控中确实发现了嫌疑车辆，而在事故发生以后，我们在监控中却没有发现这个嫌疑车辆。就是我们推动啊，这个肇事车辆有可能为了躲避这个320道路监控，躲在这个事故发生的地点的周围。经过2个多小时的搜寻，凌晨3点左右，民警终于在附近某小区的一个隐蔽处找到嫌疑车辆。经过勘查比对，该车的缺损部分与事故现场提取的碎片刚好吻合。接下来，民警又根据车辆信息查找肇事驾驶员。第二天早上，驾驶员张某迫于压力向警方投案自首。由深圳路由西往东的时候，我开车的时候跟他讲话，我朋友说前面有人，我就一个刹车，然后方向朝左边打的，但是还是撞上去了。车子当时没有挂牌照，我晚上5点多钟西站又喝了点酒，心里面有点害怕，我开车就走了。据张某交代，肇事后他为了躲避城区监控探头，将车辆开到附近的一个小区隐藏起来。岂料当天夜里，民警便找到了他的车。目前张某已被刑事拘留。